若果你未覺荒謬，被傳聞談論的瘋子挽着手，很感激喜歡我10年仍不休。近日舊同學說我已耿耿於你心600週，很可惜這一世未能長廝守。但事實如若告訴你，或更內疚。我愛過 Hello Kitty 嗎？似乎沒有。狄更斯是漫畫嗎？仍然少女誤會了嗎？迷戀閉眼才給美化，但其實真懂得我嗎？那動人時光不用常回看，能提取溫暖以後到嚴寒，就關起那間房，最動人時光未必地老天荒，難忘的因你太念念在難忘，容易抱住睡10年最難是放。想起那段情仍不忘，若路上重遇會笑笑問你近況，你每晚更新的臉書卻無